了，擒拿了，擒拿了。今日少主登基，适逢岁首，我哋一同排班恭候。有请主上。圣寿无疆，基业百年，永受神民爱敬。宋卿驾，王一定励精图治，勤修国政，独识烽烟四起，都未知何日至得四海升平。主上，有干城旗开，能得胜一战能把江山定，何受敌寇未能平，十万南万虽压境，神而一战可攻啊城啊。雷鸣金鼓奏外回，一曲擎天烽烟城啊！上官同僚，你个仔苦战三年啊，未曾有一次捷报传来，我恐怕佢未征服南蛮，经已沙场丧命咯。哎呀，司徒同僚。唉，今日是大年初一，你唔使咁阴毒嚟咒我个仔嘅。吓，你睇住我个仔啊，佢不久就凯旋高就，你休下你自己个女啦。佢去西征唔到啊，自己又反而去入往事城啊。我个女长命百岁啊，唔会死嘅。你个仔死啊真。我个仔长命百岁唔会死，你个女死。你个女死，你个女死，两为老欺诈，一个巾帼苏眉能惯战，得一个英雄年少擅长征啊。当能奏爱共归来，
且莫过口角相争，红红星啊！海州主上，上官云龙平复南蛮，周海回来五门后旨啊！快快传旨是上官少卿上殿知道，有请慢。主上有旨，上官云龙衣冠朝京。平身，少卿家，你三载辛劳为国立功，真个是功高绝顶。阿云龙，哎，真个是虎父就无犬子。我早知道啊，你一定可以凯旋高就，你好应该将三年的战绩向主上一一奏明啊！知道，诸神用马奏。统征的兵，平民道后士气强劲，军威盛。南蛮尽数敌将号复兵肃静，全凭万岁福的圣就爱歌声，震动百万众共来应。少卿假期开得盛，不愧劳苦功高啦。旧位啊圣，我三军一步关关得。成日声追杀山刀推林鬼魔刀下劲，眨一眨眼敌兵尽数清。斩将点成，心惊胆碎愿意即将要签定，边疆任我主政，投降任我统领。珍珠玉器火钻，年年风景不再犯我大汉将你命听。一呼阵被鬼神命惊，十里黄沙皆血影，一阵阵皇家金鼓共啊齐耳鸣，一滴滴汗马难洗净，一段段追奔的做得，一夜夜连数七马营，洗尽了血影星的风，换上了皮衣开得马。扫平君臣同高啊兴，英雄不辱王使命，五湖四海亦
光荣，此后南国边陲能安那静，应记你功劳册上第一那名啊。孤王论功行赏总言神，岂不栋梁扶国政啊。上官云龙上前听风臣，封为平南侯。哦，谢主上。上官龙上前听风臣。其侍卫谢主上，有请来侍臣在端坐金交椅。接纳肇庆功劳重大，御赐端坐金交椅，谢龙阿恩。心严就常自命，不负你琵琶马上就去请缨。你有狂还能玩撑天力，我家的九族都有光荣。你今日金交椅上就受封侯，有人就气到就目带口定了。少爷你一战功成就惊天下，连带我芝麻绿豆都把官升。不过你三载出战九离家，又无以女人孤静，你孝道英传回故里，荣归依敢为亲情，为亲情。哎呀，诸神如燕离巢思母爱，三年孝道未担成啊！乞求圣上赐还乡，必得定圣神分如无话境啊！少卿家，朕赐你衣锦还乡，为表你嘅功绩。一路上奉官下马，奉文下拜，更赐你上方宝剑，先斩后奏，所有军民不得抗违你的命令。谢主上。这个主上龙吟厚赐，微臣就此告辞还乡，揭幕正一时。春风得意马蹄疾，此战归心万里情啊！啊啊啊头痛了，人人都话就有子万事足啫，吓、啊、有一个人啊，佢就会话有女万事足噶啦，吓、啊、你睇啊，
你睇到我个仔福为平南侯，资助金交椅，一路回乡就逢官下马，就逢文下拜，受赐上方宝剑，先斩后奏。呢一种独一无二嘅赏赐咧，都可算得系空前绝后啦。你个女啊，想副大棺材俾你就有份。呢啲咧就叫做同人唔同命啦，喂！启州主上，司徒文房剿灭西辽班师回朝，五门后旨啊！哦，哈哈，上官同僚，你个仔平复南蛮就不可一世。而家我个女嘅功劳比你个仔更加伟大光荣，卢兄噶，你哋无需争执，有钱来侍神，全司徒文凤省的指南，系、哎、主上有旨。司徒文房衣冠朝见，就可以剿灭西辽，令孤王非常高兴啊！乖女，今日你得胜归来，你阿爹就唔使俾人睇笑咯。你快啲将你嘅辉煌战绩讲出嚟，俾人知道你嘅英勇过程啊！朱上用啊，就。真系女中豪杰啊！你哋仲话年年进贡，世世来朝添。我哋兵关啊似火星，关啊威似虎鹰，一啊千样啊明，犹如初月底明，靠我惊送。天下平静，用命理平了论功战头名。少卿家上前听风。封为平西侯。美上前听风，参封为胡侯侍卫。
是农人。主上，女儿平复西了，功盖凌烟，应该要赐坐金交椅，然后只得万民尊敬。主上，女卿家真个是女中豪杰，应该要论功行赏，一同赐座金交椅，以示赏罚公平。平西也比平南苦，一样功劳一样名啊。孤王论赏数公平，如赐金交全子令啊。有此来是神，如此平西侯端坐金交椅。算得是绝后空前，比起你个仔更加得群臣尊敬。真系估唔到女儿都能平蛮头，唉，令到我当堂都冇晒声咯。长念骨肉情，一口衣锦回乡为慈惠，奉母神分和平性。主上，平西侯孝道何家？只因处还乡，方不负佢三载为国，沙场效命。走啊！王赐你衣锦还乡，一路上奉官下马，奉民下拜，更赐你免死金牌一个，所有军民人等都要尊重你呢个救国嘅女娉婷。谢主上。文凤，为父不能与你一同回去了，臣告退了。南蛮皆扫荡，从今四海共升平啊！孤王今晚赐宴万花楼，举国同欢齐祝庆啊！优军省早，胡军退巢。
人啊最怕啊叻唔切啫，嗱你个仔有半斤，我个女亦都有八两喎，请啊！爱为有之成命啊，为之富，谁知他人有女亦啊成命。明罗喝道过长安，失
下承欢当不如一来打斗，想寿星公嫌命长，要改低几寸。哎呀，你真系有眼唔识泰山啊！你见到本姑娘都唔快啲下马参拜，你哋只系自寻死路，一个二个想投靠去边？哎呀，哈！你真系死到临头都仲未知死啊！究竟你系咩三山五岳、牛鬼蛇神？咁大胆响处沙尘气焰，你连本姑娘都唔识，你真系好打得又闲啦！我反问你一声，你又系乜嘢沙煲啱叉芝麻绿豆？咁大胆，好似口不择言啦！讲出嚟，我惊吓死你啊！我就系平南后，如此上方宝剑，衣锦还乡，逢官下马。奉文下拜，你哋个个快啲做好叩头虫。如果叩迟一阵啊，你哋一只二只乌蝇蛤蚱都唔得掂。阿全，你嘅衰样系平南口，我只平西喉。二次嘅面死金牌，今日衣锦还乡，奉官下马，奉文下拜。你哋见到平西喉都唔下马参拜，唔通你哋想死都至过年？吓！哎呀，我真系作呕啊！我你个衰样啊，平西侯，我老实话你听啦，我就系平南侯最得宠嘅刀骑侍卫，马步先行啦，唔算得失礼啩。如果你仲唔知机，顾住我有上方宝剑。哦，原来系平南侯嘅大后生啊，唔怪得知咁下流贱格啦。我又怕咩讲俾你听啊！我就系平西侯嘅护侯侍卫前敌先锋，断估都会叻过呢个马步先行啩。如果你唔低头让路，我哋平西侯一发起火嚟，你哋冚白冷都要命丧黄泉。吓、啊！你个死妹钉吓、啊！你快啲叫你哋平西侯下马让路。哎呀！你哋个死后生啊！快啲叫你哋平南侯下马让路！唔让，要你哋让。唔让，要你让。要你让，要你让，要你让，要你让。好，好，等我话俾侯爷知。有请侯爷。何事？启禀侯爷。前面有人不肯下马参拜让路，还要侯爷下马参拜让路，请侯爷定夺。哎呀，打我蛋！
清西口。声做乜嘢啊？好大胆嘅一个平西侯啊！平南侯，你好大胆！哎呀！我哋一路啊发痴一位。行眼圆睁显标明，我哋是木嘅难嚟再细，更易是月变神啊。咁大声做乜？你嗰个聋嘅咩？哈哈，平西侯，你因何见了本侯，还不下马回避？你可知道系有违圣旨噶？平南侯，你见了本侯，竟然不肯下马让路，你先至系有违圣旨，胆大包天啊！为遇着高官，也应让我先奉骑马出街，都要避一面。不论最高官，都要让我先。你触犯了古规，即要命的断。快速杀，低威令下次下战。嘿，圣上御赐本侯尚方宝剑，义敢还乡，奉官下马，奉民下拜。你小小一个平西侯，又有何德何能？敢在本侯跟前唇枪舌剑啊！我呸！圣上御赐本侯免死金牌，义敢还乡，奉官下马，奉民下拜。你有咩功勋遗迹，竟然敢冒犯我嘅威严？你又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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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倒了！平南暗山难，应让我傲头
为爷督马战。我呸！西辽实在满腹怨，可笑那。人哋话我哋虾女人咋噃？系噃。我怜你敏一小言，不若玩金戒一到殿前，共同练成你君仙啊！有上方便
送佢下黄泉，去最难圆，难求命再传。恨怨死不怨，免胜君处断。你难幸免不免，弃君最难免。哎呀，哎呀呀，龙争凤斗上金銮。上官少卿，你先讲。Yes, sir。上方宝剑极权威，大可先斩而后奏，谁人不低手？剑下变身王，凤冠下马受王恩。下拜谢君爷情，陌路竟相逢。我命为翻空，手持免死有金牌。耀武扬威还泼辣，我束手无一地差。宝剑闪光芒，我以封侯相似尽相同。因此齐犯金銮，求发那风。主上，一手我
侯之罪，将平南侯，将平西侯之罪，将平南侯，将平西侯之罪。哎呀！一个平西公怒称豪荡，一个平南公职西南马当啊！不若听姑和解勿相争。君道扬镳回乡望、啊，主上啊，我曾诉讼，烈火狼马，三载夜平南公表啊当，龙恩的厚赐一人啊当啊，起了长安掀起。千层啊浪，自令宝剑难挥，万丈啊光，有金牌将我来阻挡，不下马了是我君王啊，姓氏啊光，皆去往啊！主上，你若不将平西侯之罪，微臣于心不服。平西侯无罪，由边可惩罚呢？咁样做，分明系难为孤王嘅啫噃。我也曾欲血在沙场，点点不留，今主上阵阵余威翻浪扬，岂料上司有人同。平南侯又无罪，又点可以明理向你叩头认错呢？咁样做，分明又系难为孤王嘅啫噃。神启奏在朝堂啊，若论啊云龙公君啊王，岂用啊王爵宝堂啊王，小女儿人老我。佢心多痛，主上论情论理都是平西侯让步俾臣儿，咁至算得公道啊！非也，主上平南侯让步至得公道噃。咪错，金銮上朕费思量。你不那言事，他不那样，千差万错在孤王，风二人同一那样，红合龙亮跳啊将，孤王降知你哋各还乡，不许无风卷起三尺浪。微臣不是无风生浪，因为主上封微臣在先，万不能让平西侯他后来居上。主上，微臣亦不是无风起浪啊，因为我平西功劳重大，如果官职都不在平南侯之上，此后我就面目无光啊。主上，如果你不下旨并平西侯向平南侯认错低头，咁我哋平南侯出生入死咁打仗，就打得真冤枉。主上，我哋平
平西侯几乎牺牲为国，而家俾人咁欺负佢，主上你都唔同佢出气，咁就太过委屈红妆啦。咪嘈！如此皇恩难反悔，得更无道理。佛宗啊娘啊，王不许再争持，若再争持，王不娘。神都辞官回乡啦，主上，神女辞官不做，老神亦都辞官归家啦。哎呀，主上，少爷都唔做官，我都唔做啦，情愿翻去做后生。唔做官啦，我情愿翻去做翻妹仔啦。吓，你哋要全部辞职？唉，咁啊真系麻烦啦。阿上官少卿，主上，乜你唔做？主上。我哋是男人嚟噶嘛，点可以俾啲女人叻过我哋噶？我做得咁激气，唔做啊！阿女卿家，乜你都唔做咩？哎呀，主上，我俾人虾成咁，我仲做嚟做咩得噶？阿上官老卿家，乜你又唔做啊？既然我个仔佢都话要辞官咯。老臣在这里还有什么面子，故此老臣都要辞官回乡了。哦，喂，阿老兄家，乜你又不做吗？喂，主上，我个女不做我都不想做的了。哦，那么小将军你都不做？少爷不做我都不做。哦，那么你呢？小姐唔做，我又唔做。哎呀，今次惨啦！你哋一个二个都唔做，唔通要孤王自己做晒佢咩？你哋集体辞官归故里，孤王着急有彷徨。庭气可失言身，不准辞官无反抗。你哋一个二个都唔准辞官。主上，除非你封微臣在平西侯之上，微臣就打消辞意。主上，除非你封微臣在平南侯之上。微臣就打消迟疑呀。
你住口！佢两个就唔生性啫，你哋几个都陪埋佢唔生性，唉。真系顺德哥来就失嫂儿，束手无策两偏方啊！岂能失去将衰财，三脸龙威将火光。你哋一个二个起身先。王自有主意，起身先，起身先啊！主上，主上有何主意呢？阿常官少卿，你同佢都五门后子，孤王为你想过两全之策啊！哦，谢主上。阿司徒少卿啊，主上，你就同佢到偏殿候旨，孤王为你想个两全之策，好吗？微臣告退了。哼，你哋两个。他们就说年少气盛，你两个加埋嚟都有百几岁的了，还陪埋他们爹。我说你听，你两个要同孤王想个两全法子来到和解他们两个，否则就将你两人严加追责。是主上，想神儿他生性固执，知子就望弱父，老臣都怕冇乜办法为主上你帮忙咯。哎呀，主上，神女亦生性刚强，要佢两个冰释前嫌，实在系无法可想噃。你两个人一啲用都冇嘅，主上，佢冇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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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两个都冇用。哈，有啦。孤王忽然想有个两全法子，阿常官少卿他又未成亲的，那么司徒少卿呢又是未成亲，不如将他两人撮成好事，就不会使他这么白鹤嚣张的了。主上，他们两个正是水火难容，一定不会夫妻夫唱啊。哎呀，主上，他们两个正在火红火绿，相信都几难商量的噃。哼，孤王自有主意。可封你的女为御妹？哎呀，谢主上。你就借得过啦，主上。咁我个仔点啊？哼，你又唔使封。咁就封你嘅仔咧，做一字并肩啦，王啊！哎呀，谢主上，事前就勿可泄漏玄机，好事既成，佢就会相随唱噶啦。我同佢做老亲啊！哈哈哈！老亲。老亲，今日冤家都成老亲，门当户对两辉煌啊！老亲，你就着数啦，行啦。
竟结志啊，鸳鸯戏水凤凰翅。少爷，你生来就好样姿啊，皇姑啊，一定更是个美人。希望咁啊！段会东前立鸭背错分，恭祝你哋相敬如宾，传宗亚次。啊，谂落又系噃，少爷。咩呢？主上系帮紧你啊！系，主上帮我？唔系咩？嗱，你谂下。佢封你做一字并肩王，又将个皇妹嫁俾你，咁分明唔系想你大过嗰个平西侯咩？系噃、啊，少爷，今次我哋有得威咧。少爷，时候都唔早啦，我都通气啦。好好好，咁我先走先啦齐步戏，我三番四次尝试而已，所以凭林燕白急回宫，一看皇姑已系癫娘子。红头帕，相貌如何尚未知。好，等我上前见个夫妻之礼至得。皇姑有礼了，驸马爷有礼。哎呀，听下把声啊！铿声沥沥，温柔烫贴，同嗰只咁嘅残鸡妹咧，就差得远啦。皇姑啊，想下官乃是斗斗武夫，皇姑系金枝玉叶，望你降贵书传，我好比服从天赐。驸马爷。你是一字并肩王，又是国家柱石，我嫁得似英雄夫婿，才是三生有幸啊！我自惭抱漏，不过是俗分庸脂。皇姑，你太谦了，我听你谈吐温文，一定赛于道运。下官几生修道，才得此贤良的妻子咋？驸马爷，你太过奖了。兴王话驸马爷是救国功臣，英雄年少，他仲话你温柔潇洒，善良品性，举国皆知呀。哎呀，皇姑你过奖了。驸马爷，你亦都过奖啦！你过奖，你过奖。把声咁熟嘅咧，把声咁熟嘅咧。皇姑，你过奖啦！驸马爷，你过奖。哎呀，哎呀，哎呀，把声咁熟嘅咧，把声咁熟嘅咧。未见庐山窥真相，先闻燕语似故知。疑云疑雨更疑心，庐山头柏低垂，我难窥视。
有办法。王姑啊，时已二更噶啦，不若请王姑你卸妆休憩啊。好啊。王姑应你啊。啊啊！原来系你，原来系你啊！哎呀！我仲以为王姑系边一个、啊，原来系区区一个平西侯，真系估唔到啦！估唔到堂堂一位王姑都要故弄玄虚，下嫁俾我上官云龙。喂，你知唔知道人间系有羞耻噶？我以为一字并肩王是哪一个、啊、原来就是你一个这样的平南侯呗。李治病，早知是你呀、啊、我宁愿压国中路我都不会嫁给你呀、啊。区区一个这样的平南侯怎配得起我这个玉叶金枝。哎呀好一位玉叶金枝啊！司徒文凤，咩啊？若果你话我配你唔起，啊，唔知点解，有人又要千方百计，仲请主上为媒，千方百计瞒骗婚姻，系都要嫁俾我做我枕边嘅妻子啊！又上官云龙。现在哪一个说嫁给你呀、啊啊、我来问你一声、啊、如果是我嫁给你的我就应该入你家门守礼才对吗？为什么你偏偏又要入来我宫闱居住呀、啊、哎呀讲得客气一点呢这些就叫做招罪其实是我娶你、啊、并不是我嫁你什么我问你知丑不知呀、啊、哎呀嘿夜雨闷人我不知你待头疆谁所赐以为是诗提红衣我写下合欢那字不知是马上的文化我当黄花有华痴你不过盼的龙啊富啊送不过是俗啊分啊容啊啊啊痴你无知我的俗的威权我亦有权威一早就知道啦，你生来不算用的貌美，凤凰无身，龙会跑。
兵，今生一不娶你，你有君有禄，就乱列炮烟飞啦。为你两个人，为免你哋意气相争，之所以设下良谋，点知你哋一对欢喜冤家，今晚洞房都依然斗气啊！系啊，少爷，真系发梦都估唔到，又系你两个冤家相遇啊！睇嚟你都系因缘注定啦，你都无谓记住谁是谁非，王夫。冤家宜解不宜结，今晚都木已成舟，糖都败咗啦，我都主张你无谓把前仇再记。我十世都记住佢啊！阿愚昧驸马，孤王已经立下决心，一定要你哋两个和谐白首，不准二离。你哋大家要将将就就，否则唔止将你两人问罪。就连同你哋嘅老人家一同问斩吓、啊，主上啊，而家系我唔娶佢啫，唔系我阿爹唔娶佢啊嘛，点可以将我阿爹问斩噶？驸马，两夫妻咧和和气气、将将就就咁咪得咯。阿如妹吓，时时淡淡啦。哎呀，结婚点会时时淡淡嘅啫？嗱，你唔好嘈啦，孤王要下去休息。为你两个人嘅事啊，我已经搞到力尽筋疲。回宫。主上，王兄。主上啊，王兄啊，主上。就就喎，就惯晒呀，我哋啲男人仲有定企嘅，好俾啲下马威你睇下至得。喂，咩呀？我哋而家呢就係、是、奉子成婚，你而家就係我妻子，我问你呀，做人妻子分内之事，你究竟知道唔知㗎？切，未嫁过，我点知得啊？你唔知咧，就等为丈夫嚟教下你。听住，你下嫁夫君要将夫服侍，快啲除鞋换衣更贵地，除鞋。除鞋，梗系啦。哼，你都真系好胆啦你。又来将我要开妻话，君斟茶不得将怒气，斟茶你。咩话？你要我
堂堂一字并肩王斟茶俾你，你受唔受得起啊？混账！傻妇应该一半粗家老事，更要奉迎丈夫米到地。我权原是天，喜欢的乃是地。要夫君斟茶，你讲得一阵儿气。我一惯智慧惊天动下地，风云马人亦俱备。我要休息。哼，我就唔同你讲咁多，我就要休息啦。哎呀，我服侍未必要你，你都不要我服侍。大众困啊，开个座位。你不应温枕高床，应该开位分离，各咗半屋住去你。啊，他收埋地气，拍多张椅去睡，先我下气啲，将你避。你下气食得开味，一杯小骨难避，安心去高枕口睡。万君星如
未许望披离，无奈万番不解语呀，可怜铁汉王心切。实在长街邂逅，已暗中情。唉，可恨佢不低头，我亦难下气。唉，所谓男儿膝下有黄金噶嘛，我又点能够随便不失于石榴裙下呢？睇下佢啊！有床唔瞓，情愿好似挨挨蹦蹦。话晒佢都系女人啦，我又点忍心冷亲佢咧？好啦，等我同佢将被冚系啦。咦？哎呀，都系咪啦？若果我同佢冚被嘅时候，唔小心惊醒咗佢，佢唔单止唔多谢我啊，仲揦埋口面咁话：，哼，使乜你咁好心啊？哇，咁为乜嘢面子都冇？哼，鬼叫你咁沙尘白霍咩？冷死都唔抵可怜啊！哼，唔理你咁多，我自己瞓过。同到教场比武选帅，领旨。哎，主上有旨，所有将官同到教场比武选帅。咦，静悠悠嘅咩？哎，主上有旨，所有将官同到教场比武。奇啦！启州主上，无人应试喎，吓、啊，无人应选嘛？唉，千日养军一朝用，竟无一个
元领兵啊，王曾下旨，众将选英豪，何故未见有人来响应啊？两位老兄家，这如何是好呢？主上。朝来有啊娘啊才，不须为爱慕，云龙堪大用啊，一次霸天平啊，佢曾挂帅兴啊难，建立下奇功，马刀变成啊弓，旗开能得啊胜。再着旧汉经啊袍，从磨三尺剑，我走啊索家兄啊，何愁挂帅了武英豪，元代犬儿张英啊情。奉平西宫标兵，可由少女在北京啊，英雄怎及美人威，担保不辱君王名啊。啊，主上，应该派云龙好。主上，派文凤好。云龙好，文凤好，文龙好，文凤好啊，文龙好，文凤好，哎呀神造披挂争进教场，是何究竟啊？主上，我讲先，我讲先啊！我讲先，我讲先，我讲先，我讲先。上官少卿，你讲。主上啊，经文不敌凡天的兵，挂帅领兵人未定，未神身食。随征就怕燕那夜新婚，未舍婚那离迎啊迎，望中情卿啊当梦醒。
为国罗耀明神妹早已把西辽平跟国不扬收美呀胜啊当能一战何能胜望求下子即世师待我点将衰叹诗主仆愿随同上阵，北敌之日可尽平啊！主上，沙场重振美人威，定可旗开重得胜。你哋系嚟争挂帅嘅？当然啦，主上。宋老那兵啊，书还那用兵啊，能明兵啊，还定能胜啊，许是杨泪啊，英全未明，武艺实在未精，又怎领兵啊？心惊皆不定啊！而今有人挂帅，又要争啊帅令，都未知谁人啊武艺得较精明。若任愚昧领兵啦，都又怕驸马定言不高啊兴。都倘有驸马挂帅啦，愚昧定作不听命。不如比武在交场，且看谁人好武功名。驸马爷们，你哋都无为妄动刀枪啊！求其边一个挂帅都好啦，所谓夫妻应如宾相敬啊嘛。主上。比武志在分高下嘅啫，我唔会伤害佢嘅。就算佢非微臣嘅敌手，我都会枪下留情嘅。笑话，我会枪下留情就真啦。王兄，如果不动刀枪，又点能决定得谁负谁胜？狡猾，主上。
老臣都相信一商皆宜皆苦，都唔会大家伤害嘅，可以比武论输赢。有此一路，金枪呈上，多谢。马元妹，你哋要因住啲小心啲至系噃。令阿子，谁掌兵符，确令孤王难决定啊！主上，不若抽签分胜负，筹筹先拔领红兵啊！胆都公道，待孤写下正负签，两位卿家。为风筝啊，阿驸马如门，呢度有正负两签，谁人拾得正签者为主帅，拾得负签者为副帅，不能再争，来是神。请与他们。喂，阿母吓、啊，你正话睇唔睇到纸上写乜嘢？好天知系正啊，就喺我哋呢边啊，呢边啊嘛，系啊嘛，系系冇错。阿美啊，你知唔知边一边系正签啫？吓、啊，头先我睇到好似就喺呢一边呢一支啊，呢一支，系啦嘛。系呢一支啦嘛，哎，错啦嘛，是啊是啊，咪住，做乜嘢啊？咪啦，都系嗰边好啊。嗰边？系啊。你有冇睇错噶？我睇，我哋都系攞嗰边嗰支啊，嗰边嗰支，系啊。系啊，纸上帮女人噶，一定系嗰边。嗯。王兄可能帮佢哋嘅，我哋要嗰支。好。诶，攞啦。你攞先啦。系呢支啦嘛，嗱，系啦嘛，攞啦。我攞啦嘛，咪住咪住咪住，知啊？谂落谂落，都系米啦，都系嗰边嗰，都系我哋嗰边啊，嗰边嗰支嚟噶，系冇错。嗱，我信你噶啦，可能英皇帮我哋都唔顶好，我哋就要呢一支啦。系啦嘛，系冇错啦嘛，冇错啦，好啊，攞啦。文奉为主帅，立即出发大点兵啊！上官云龙为副居，不许擅为主帅令啊！
少岁鲁冰冰阔场包起，包起了。冰冰保守下大将保情来，知道。去拜平平，你莫向云龙多气盛，你且留回声势去吓冰冰啊！若为军法我任严惩，愿牵头路今忍马惊。罚就罚，要斩就即管斩啊！好胜啊！王兄，臣妹早已空游成竹，不过。
个玉章他接和已是浅界轻情啊。元帅，卑职追随父帅多年，能否准我前往照应？元帅啊，老夫自负宝刀未老，望许我一同前去。所谓上阵不离父子兵啊。好，就准你两人前往照应啦。你唔阿明。自由逆名偷略，愿随军出发，御驾亲征。为牺牲，我哋不约设法请元帅出兵相助吧。爹爹，大丈夫宁死不辱，万不能低首累骄傲。少爷，你咪咁傻啦！你人何傻？应该请斗贵老婆，主人系错。谁知我非差错，人憎挂帅起风波，夫妻应要互助，佢唔应将夫妻聚集的祸。阿云龙，我哋都已被困重围，若不求救援兵，我哋三人就定然一死。我并非怕死，不过我哋死后就无人为国为家，你又何忍任由国亡家破呢？
少爷，就算你唔怕死，至多系我陪埋你死。但系你忍唔忍心连埋老爷一齐剑阎罗？哎呀！白发苍苍难舍弃，怎可误人误己，更误山河？我纵然下气愤低头，但系被困重围难救助啊！好吧。待我撕下战袍为代之，战书求救泪飙啊我。你指头咬破写血书，我可以背脊当台，你可以当凳坐。战袍撕下泪滂沱啊！冻了被呀困，忙碌
黄雪，两行热泪也三分白霜。千祈唔好听佢胡言乱语啊！实在系我单骑中伏，写书求救就真。皇姑啊，你唔使将功劳相让啦，我自问贪功草莽，错在当初。诶，你两人争赢中伏，唔赢功劳，究竟系边个受敌人嘅折磨啊？哎呀，皇兄啊，都话系驸马救我噶咯。神妹自问太过刁蛮，不
而家我都知错噶啦。啊，王兄啊，你个江山唔要就好闲噶咋？喂，余妹，乜你咁讲噶？如果我冇咗个老公啊，一世守寡，又点到得过岁月蹉跎呢？主上，我你唔使讲啦，阿驸马，吓，孤王冚唪唥都明白晒啦。啲女人又点得比起我哋啲男人咁足之多谋啊？驸马，如果唔系你女立战功，又点可以消除战祸呢？哎呀，阿云龙，阿家嫂对你啊，真系情至意尽咯。嗱，你睇下，人哋都不念旧恶啦。嗱，我唔准你再情海翻波噶。驸马同王姑就和好如初，相相对对啦。而家搞嚟搞去，就搞净你同我啦。哦，哈哈，就似你二人成婚眷，两对家儿皆苦，白首偿和啊！长征挂帅，忠心为国，就爱国。